小云雀属于百灵科云雀属，与欧亚云雀在分类上最为接近，过去常被视为同一物种。目前这两物种间的分类界限也不是非常明确。小云雀全长约15公分，上身有黄棕色条纹，白色尾羽短冠。雌雄外形相似，台湾有两种亚种，一为台湾云雀，二为澎湖云雀，主要栖息于旱田、草原等较宽广的地区，海拔300公尺是它们的分布上限。小云雀在地上筑巢，以昆虫、植物种子为食。小云雀经常快速冲入天空，展翅高歌之后落地。雄性有时会停在半空中歌唱，吸引伴侣。